2025甲流爆发了，不要乱买药，记好这2种药，因为太实用了，价格又不贵，我们医生护士都知道。最近甲流感染率一路飙升，很多人中招后出现高热、嗓子痛、鼻塞，这咳嗽更是止不住，10天半个月都好不了。千万别乱吃药，耽误病情不说，严重的还会导致心肌炎、肺炎。可以记好这2种药，关键时候用得上。第一个停备，能应对90%的咳嗽问题，不管是流感感冒后的咳嗽咳痰、嗓子干痒，还是慢性支气管炎、支气管哮喘等问题，都可以用它来清肺化痰、止咳平喘。第二个布洛芬，能解热镇痛，像流感感冒引起的发烧、头疼、关节疼等问题就可以用。你都知道了吗？